I flew over heads, I'm a traveling man. One sick motherfucker with a Wayfair plan to eliminate the feeling of the devil off my shoulders. I remain a soldier, starving artist with composure. If X marks the spot, then give me three X's. Bitch, drink hands like I hold them. More or less, I mold them. I even turn my ashes into diamonds if I smold them. Baby, I know you looking like mine in a nightgown, but in a tight dress. You got a Brooklyn nigga.我大概是在14-15岁左右从事音乐，所有的事情就像是在我周围充满了音乐，但是我的音乐天赋到14-15岁左右还没有被挖掘出来。我在接受其他采访的时候说过，我总是说基本上乔伊在中学里就已经开始喜欢说唱。我的意思是在那个时候在教室里进行说唱，在我14-15岁还在上中学的时候，我只是坐在那里拿着笔啊什么的这些东西开始创作。乔伊告诉我需要把我的天赋转化到实际的项目当中来，在那个时候我们把它叫做 FL 工作室，这就是去 FL 工作室的一个小的故事。然后我们就这样成立了工作室并取得了成功。我和乔伊第一次出国去了伦敦，那是在1999年之后的工作。事实上就像是音乐已经成为了我的一部分，并且它能够激励我。 OK， 好吧，我们热爱音乐，你懂的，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天。而这一些都是关于你的热情究竟有多高，因为有一些人在一生中只是为了赚钱。我们都明白在现在的世界和年代，钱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而我们做这个只是为了心中的热情，为了热爱，只是希望在其他人的脸上看到幸福。我的音乐节奏超过了90-95 BPM， 这是我想要说的。我的创作风格属于东海岸说唱，我们都是来自于贫困落后的地区，你懂的，想要试着用15美分去挣1美元，而在一天当中总是要和自己去做斗争。所以说在那种充满了美元的环境当中，让我们去向往好的品味。我的生活不再是为了钱，也不再是和老邻居一起，但是现在我总是经常回去，因为事实上那可以给我灵感，让我能够去谈论那些人们不想要谈论的主题，而这些主题和所有的人都有关系。在 James 的 MTV 中，就像我还在高中的时候的每个早上，在高中刚开始的时候，我总是习惯听来自于 Currency 的歌。Currency 有一首歌曲叫做 Michael Knight， 在那之前我就知道 Michael Knight 是谁，所以基本上我就一直哼唱 Michael Knight Michael Knight Michael Knight。 而 Kirk 是邻居的名字，因为我的本名是 Curling， 但是我的邻居们想要这样叫我，这也没有什么不好， Curling 或者是什么的，所以就叫了 Kirk。 所以在那之后我就叫 Kirk Knight， 因为 Michael Knight 是我最喜欢的歌。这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经常失眠，我的睡眠质量不高。我很喜欢在晚上工作，我觉得夜晚的生活要比白天的好，所以说 Kirk Knight 和我本人非常的契合。 Cool or Q， 这是我最喜欢的说唱歌曲之一，很可爱。我首先会先打节拍，有的时候我会写韵文，这取决于我有多想去动手写歌。因为有的时候我写歌词去打节拍，这会使得打的节拍在气氛中，不是在歌曲的气氛中。我不知道这样的解释对不对，但是就像是我要写一些东西，一些纯粹的我的想法，而不是着手写一些歌曲，或者是说这种唱片的类型，它仅仅是我的想法。但是如果说那里有一些节拍，然后我会做那种唱片的类型，因为首先我需要节拍。也许你会说，当我先去想节拍的时候，其实是非常冒险的，因为第二步才考虑到了关联性。
我不喜欢某些韵文，我总是会去担心，因为需要去考虑到关联性。关联性是一首歌曲的主题，所以当你想出了整首歌的主题后，在我脑海中就可以写出韵文。From the dead, you don't know how much a nigga wanted. Till diamond cuts on the wrist, so emo to flaunt it. Till every queen I fuck is flawless. Left that honest, never been on court, but heavily point guarded. Addicted to life, but never hit rock bottom. Busting moves on cities and vets, watch how we autumn. Never matter the weather, any matter. Fuck. I'm.而有些时候我会过于的去追求细节，直到我完成制作，我也不认为已经做完了。我给了自己一些限制，例如说，好的 Kirk， 你需要停下来，这首歌曲已经完成了。这就像是有的时候我可以接受，有的时候不夸张的说需要五分钟，哦天哪，这已经是对的了。在同一张唱片上，我可能会花费几周的时间，因为我总是可以找到一些不同的节奏，或者我可以把这个做得更特别。我感觉这就像是 DJ Bean 一样，因为做一张唱片，我们可以连续两天进行录音，并且很享受最后的胜利。如果我像开 party 一样的去玩，第二天我就可以经常的去玩那个东西了。我创作了这个，这就像是一种循环，我的一种才能，这就可以继续保持相互的来回循环。Everything's alive in the nighttime. Took baby steps, still stuck at the crib. Train of thought was off the rail, guard broke. Now I'm street smart, unstable. I haven't given risks. These are my sons, and life so hard. They your mother couldn't have stayed. 这些都是有关联的。关于你今年的工作计划，你可以告诉我们一下关于这个吗？我可能会。那么是什么呢？我想说，我也许会，我不知道，因为我想我会尝试回到我自己擅长的技巧风格，试着去弄明白我到底想要什么。因为我可以做很多的事情，我是个综合性人才，所以我在尝试划分我的生活。我现在需要做什么，在最近我需要做什么，在未来我需要做什么，都需要答案。因为很多时候没有任何一个人是完美的，但是在我身上，我的优点要多于我的恶习，所以我没有被恶习所控制。我想要成为业界的标杆，没有什么事情可以阻止我去努力，拥有着无限的可能。在以后，当你想到 Kirk Knight 的时候，可以想到他所创作的作品。人们需要不断地去创作，即使你的理想并不伟大，但是只要你敢于追求理想，就已经是一种进步了。